擦亮眼睛，别让宠物博主的卖惨戏码成为灰色产业链的遮羞布。最近，一则爱狗群体不再给流浪狗收容博主捐款的消息引发热议。曾经靠流浪狗饿到皮包骨、救助站濒临倒闭等卖惨视频赚足眼泪的博主们，如今视频里的狗子瘦骨嶙峋，场地杂乱不堪。这场反转剧的背后，藏着一条隐秘的灰色产业链。部分宠物博主既是狗肉市场的隐形供应商，也是宠物医院非法用血的重要源头。当我们为救助流浪动物的温情故事落泪时，或许该清醒了。那些被精心编排的苦难，不过是一场精心设计的商业骗局。一、卖惨募捐的生意经，流浪狗成了移动提款机。许多所谓的流浪狗收容基地，本质是披着公益外衣的商业机构。他们的商业模式堪称一狗多吃。第一步，卖惨募捐，通过拍摄流浪狗受伤挨饿的视频，塑造拯救者人设，利用公众对流浪动物的同情，诱导捐款购买宠物用品。这些善款很少真正用于流浪狗救助，更多流入博主个人账户。第二步，宠物用品变现，部分博主一边呼吁领养代替购买，一边悄悄销售自有品牌的宠物零食玩具，将救助流量转化为商品利润。第三步，血液与狗肉的二次利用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一些博主将圈养的流浪狗作为血源和肉源，他们与宠物医院勾结，将未做任何检测的流浪狗血液高价卖给医院，每袋成本仅几十元，售价却高达800元。更有甚者，待狗遇肥后转卖给非法狗肉店，完成从救助到餐桌的闭环。网友的留言一针见血，以前爱狗群体花钱帮他们养狗，现在看清套路不捐了，他们养不起了，成本自然转嫁到狗肉店和宠物医院头上。当公益沦为吸金工具，流浪狗不过是他们手中的移动提款机。二、伪善的代价，流浪动物成了害群之马，公共卫生隐患丛生。这些博主的生意不仅欺骗了公众，更将流浪动物推向深渊，给社会带来多重危害。动物福利的践踏，被圈养的流浪狗看似被救助，实则生活在肮脏拥挤的环境中，频繁被抽血育肥，最终要么死于疾病，要么沦为盘中餐。所谓拯救，不过是一场延迟的屠杀，宠物健康的隐形威胁。宠物医院使用的非法血液多来自这些未做检测的流浪狗，它们可能携带猫瘟、弓形虫、寄生虫等病原体，输血后宠物感染风险极高。此前就有案例，宠物因输入救助犬血液感染细菌，最终死亡。社会信任的透支，当公众发现救助博主一边喊着保护动物，一边利用动物牟利，对真正需要帮助的流浪动物反而会失去信任。7天无领养就无害化处理，比卖狗肉猫血更人道。正如网友所言，现在看到流浪狗求助视频，第一反应是又在骗钱，真正需要救助的反而没人管了。3、告别伪救助，需要理性与制度双管齐下。要斩断这条灰色产业链，需要多方合力。公众需擦亮眼睛，对用流浪猫狗卖惨募捐保持警惕，不盲目捐款或购买救助产品。真正的救助机构会公开财务明细，定期直播救助过程，而非靠煽情视频博流量。完善监管与立法，相关部门应明确宠物救助的资质门槛，要求公开资金流向，拆穿领养代替购买的谎言。曾几何时，我们以为救助流浪动物是纯粹的善意，如今才明白，当善意被商业利用，流浪动物就成了被消费的工具。那些举着牌子靠流浪狗猫卖惨牟利的博主，不是流浪动物的救星，而是灰色产业链的推手。擦亮眼睛，拒绝为谎言买单，拒绝领养代替购买的谎言，我们才能从源头上减少流浪动物，也保护自己和家人的健康。毕竟，真正的善意不该成为别人碗里的肉，宠物医院的血，而是源头上控制，不产生流浪猫狗。不小心养狗有猫的群体有合法人道的退出机制，而非爱道德绑架死撑，或者受不了猫狗之患时遗